奇怪的人真的好多超多。是不是很扯？我不知道他们的逻辑怎样，我觉得他们就是被洗脑了。欢迎来到海带，我是缇娜，我是台妞。今天是由我来跟大家分享社会案件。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三姐妹的事件。这一天呢，有一名普氏的母亲，60多岁，被发现她在社区的咖啡厅里面昏倒了，紧急报案送医。警方到现场的时候呢，发现她已经没有生命迹象，送到医院之后就立即被宣告死亡。但是呢，医院在检查的时候发现她身上有多处被殴打的痕迹，是新伤跟旧伤都有，非常有可能是长期以来被受暴力想象的被虐妇女。对，而且呢，她死亡当下的时候去测她的那个血红素是一般人的1/3，大量失血的状态下死掉的。警方当下立刻锁定报案的这个人是金氏咖啡厅的店长，但是呢，他其实是妇女的大女儿。哦，对，更可怕的是，警方就发现，除了大女儿有虐待她的倾向之外，其他的妹妹们是一起殴打妈妈的。所以是三姐妹一起殴打妈妈致死的，虽然不是老公之类的，是女儿虐待妈妈，而且是长期殴打，然后把妈妈打死的状况。好扯哦。后来三姐妹就立刻被逮捕了嘛。大女儿的说辞是说呢，因为咖啡厅的营运不是很顺利，所以需要钱做一些周转，寻求妈妈的帮助。可是妈妈不愿意帮忙，因为这个她才觉得要把妈妈杀死。妈妈凭什么要帮她？自己的咖啡厅自己营运好吗？对，这个三姐妹呢是在2019年的时候呢，在社区商店街的2楼租下了店面。当时呢，他们贷款了7亿多的保证金。可是呢，因为隔年2020年韩国整个 COVID-19 的疫情大爆发，业绩就下滑嘛。那他们就决定说啊，我们不要只卖咖啡，我们来卖餐点好了。中午开始营运了中餐，所以妈妈就在厨房帮忙。女儿们的说辞呢，是因为妈妈在咖啡厅里面帮忙，可是很不熟悉咖啡厅的一些顺序啊，跟做餐点的顺序啊，所以就开始对妈妈拳打脚踢。这理由都好薄弱，超烂的啊！你们小时候妈妈不用筷子就要打你们，真的打到你们会用为止。事件发生的前一天，这个妈妈其实长期以来被殴打，她就是也委送。妈妈就在做餐点的时候，故意把盐巴放到餐点里面。女儿知道就更生气嘛，就开始狂殴妈妈。而且呢，她们三姐妹还确认监视器的位置，本来就是好好的，然后同时看了一下监视器的位置，然后把妈妈带到一个角落，是监视器拍不到位置，开始狂殴妈妈。隔天早上呢，因为妈妈前一天已经被打到很严重了，走路有点行动不太方便，可是女儿们还是叫妈妈继续工作。妈妈好衰，妈妈又要给他们周转金，又要帮他们打扫，超衰。就在11点10分的时候呢，妈妈在工作途中昏倒在地上，监视器还有拍到，那时候姐姐还塞了一颗止痛药在妈妈的嘴巴里面，看妈妈是不是能够站起来之类的。后来救护车来了，就是宣告不治死亡。大女儿当下是立刻已经被警方拘留的状态。隔天剩下的这2个姐妹就是还一如往常的继续营运咖啡厅，当没事一样。他们的妈妈走了哟。是后面几天大女儿才诉说了这些事情，其他女儿们才跟着一起到案说明。警方有查到还有一个关键人物，咖啡厅的房东陈女是她妈妈的好朋友，所以他们都是互相认识的关系。整个2楼这商家呢都是属于陈女的老公的，等于是一个大房东，包租公包租婆。对，而且呢有传闻说陈女她是一个算命师，都会帮附近的人看运势啊等等的。陈女跟他们家的关系非常的好。警方为什么会查到房东呢？当时收押了她们三姐妹的手机，都同时间跟这个陈女有做联络。然后呢，陈女有跟三姐妹说，你们3个的运势要好的话，你们要去照顾小孩。可是呢，3个女儿都没有结婚，陈女就介绍了一个家里的小孩，让他们当保姆。所以附近的邻居都知道三姐妹的这个咖啡厅有一个小孩常常会出没在这个咖啡厅，然后他们都会陪她玩啊，陪她写功课啊，然后还会去接送她上下课，送她去补习班。3个人不停的轮流来接送小朋友。对外也说哦，这个小朋友是我的侄子。可是根据补习班老师的说辞，不像是阿姨对侄子的感觉，比较像是对主人的感觉。哦，小孩子像主人的感觉，就这样 Master 毕恭毕敬一个小少爷的感觉。而且呢，三姐妹周末还要陪小朋友玩，然后大部分时间都让那个小朋友在咖啡厅。可是呢，基本上大多数陪玩的人其实是妈妈，三姐妹就把小朋友丢给妈妈处理就对了。然后妈妈还会带小朋友回她的家里面去煮饭给这个小朋友吃。只能说这小朋友找到一个不错的保姆。这个小朋友是谁呢？陈女的孙子。
陈女为了要找一个不错的保姆，她铺了一个很久远的梗所以她利用这一家人帮她带孙。没错。Left my doubts at home tonight. Me confidence can't come and take a bite. My skin, my hair, they shine so bright. Tonight's the night, it feels so right. Careless, fearless, standing tall. Limitless and powerful. Stronger than I've been before. I'm here to hit the dance floor. Baby, you don't know it took some time for me to feel right. For me to feel like I got my satin dress on. You know it. No one's gonna stop my dancing feet. I'm on it, iconic. Got my body moving to the beat. 厚厚恰恰已经在台湾、韩国各通路上市喽。详情请看下方资讯栏。所以她利用这一家人帮她带孙。没错，妈妈过世的这一天呢，警方有查到简讯的内容，讯息内容都跟他们说，你们3个的运势都被妈妈压住了，要把妈妈给除掉。然后这陈女跟妈妈还是朋友。对。世界上奇怪的人真的好多超多。3个女儿的回复居然是说，好啊，不管什么方法，我们就把她打到死这样子。是不是很扯？最后呢，法院判审的结果呢，大女儿是有期徒刑10年，第2个女儿跟第3个女儿分别是7年。陈女呢，她是教唆杀人罪2年6个月而已，超少。她才是真的大魔王，对啊，好不好？因为她就知道这3个女生智商不高。3姐妹除了殴打妈妈之外，她们还有殴打爸爸。爸爸是存在的，是不是？没有，爸爸先走了。因为这个案件爆发出来，爸爸的好朋友出来说明，之前这个爸爸有送医过，就是因为伤势太严重，爸爸就有跟他的朋友说被女儿打的，然后他爸爸还有录音档，好朋友当下有听到录音档的内容，就是打他。抓住他的手，殴打他之类的。就是这3个女生到底是什么样的成长环境会变成这样这么扭曲啊？其实他们成长环境没有特别的研究是正常的。更可怕的是，3个姐妹当时会殴打爸爸，是因为妈妈的关系。妈妈叫他们殴打的。所以妈妈算是有一点点现世报哦。爸爸的好朋友是说呢，根据爸爸的说辞，是因为太太想要跟他离婚，可是他不想要，所以妈妈就很生气，叫女儿们去欺负爸爸。爸爸妈妈是什么样的背景？爸爸是在这个洞内经营一间小超市。根据妈妈的友人说呢，年轻的时候过得蛮辛苦的，爸爸还蛮大男人主义的，什么事情都叫妈妈做，所以他长期以来压力蛮大的。后来呢，这附近就开了一间文具店，这文具店就是这个陈女开的，跟这个妈妈就走得很近。陈女呢就跟妈妈说，赶快离婚，不然你的气势会被老公给压死，你有一天就会死在这个家里。又来这招。对，所以妈妈才会想说要赶快离婚，因为老公不离婚，所以就指使女儿们殴打爸爸。但是如果过得很小媳妇的生活，应该也不敢叫女儿殴打爸爸。而且我说，你帮我打他，你就会帮我打吗？我觉得这3个女儿也很怪。对啊，然后那妈妈怪，那陈女更怪。对啊，我不知道他们的逻辑怎样，我觉得他们就是被洗脑了，也是一个感觉一定是有洗脑，也是一个 gaslighting， 一定有洗脑的过程。陈女她应该要去成立一些教会什么的，她怎么会在？最后这个爸爸他不是被打死啊，后来是罹癌，几年前就已经先过世了，所以一开始就没有爸爸出现这样。爸爸过世的时候，2019年呢就把房子过户给这个大女儿了，所以大女儿名下其实是有房子的，这个房子呢却在2020年有进行买卖。2020年的11月24号，这个时间点是3个女儿都在诉讼期间，妈妈被打死了这个期间。怎么可能会有人出来做买卖呢？我知道。陈女，没错，就是陈女。不动产说当时他们来做买卖的是所谓的代理人，带着委任书，上面还有预警的官印。代理人就说呢，他是妈妈的朋友来帮忙他做房地产的买卖。为什么其他3个人要关，陈女不用关？是不是？可是因为没有实际的证据啊，好不舒服的一个有啊，还有2年啊，2年6个月啊。所以这个陈女呢，就在他们诉讼的期间做了房子的买卖，就买到他自己名下嘛。这个他买到自己名下对啊。更扯的是呢，咖啡厅的拥有者其实是这个大女儿。去查她的交易记录呢，商店街的5个店面都是这个大女儿的拥有权。原本包括这个咖啡厅的这一层都是这个陈女的老公的嘛。对，陈女的老公当时是用市价4亿买了这5间店面，最后呢，这3个女儿用8亿4千多万把它买走了。
2倍应该就是陈女又用什么 gaslighting 的方式逼迫他们买下来你们要买了运气才会好，之类的。我觉得也算是一个 gaslighting 的事件的，好离奇哦，是不是很离奇？妈妈被打死，这实在是有够衰的。当初打老公这件事情其实也是陈女指使的啊。对啊，是啊，妈妈其实也不能算现世报，她就也是个被害者。对，因为陈女最后被判2年6个月嘛，警方其实觉得说一定还有其他被害者。我也觉得。对这些邻居一定会有其他被害者，而且我觉得他当初买整栋楼的那个楼层的那个钱，说不定就是像这样子到处去骗骗骗骗骗。对啊，对啊，对外就是说他是一个算命师。我觉得那3姐妹会相信他也真的是有够扯的。但好像像这种有办法说服别人讲的话，都有一种个人魅力跟磁场，很容易让人家相信他。以上就是跟大家分享这个3姐妹杀母的事件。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话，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 Higher Day， 开启小铃铛，我是台湾妞，我是喜娜，拜拜拜。他是朴氏，他在社区的咖啡厅被发现就是昏倒。因为我会讲普氏，你会讲朴氏，哦，好，所以我们要不要统一一下？好，朴氏好了，好。但我刚刚是有你刚刚是讲朴了，对啊，但我刚刚也是讲普了。看完这个案子，我想说，好可怕！我有2个以后肩膀一起，连同妹妹一起殴打妈妈，我真的是吓歪。阿姨在旁边出主意，你走开！你要在客厅盖一个花圃，不要闹我，你很烦。要在阳台用行李箱风干妈妈，不要出这个鬼主意。